基隆市议员张炳君随时紧盯电视，关心土耳其震灾之后后续救援的情况，尤其是土耳其发生强震后，在震灾中死伤的民众随着时间人数不断增加。基隆市议员张炳君和林敏勋两个人都认为爱心无国界，张炳君特别捐出市议员一个月所得8万元，而林敏勋则是捐出3万元，直接到邮局透过卫福部赈灾专户捐赠这两笔善款，帮助土耳其灾民。那最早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本来是想要提供一些爱心的物资，然后来去帮助这些因为地震受灾的土耳其们。但是因为现在的物资已经停止在继续收放，所以炳君为了表示自己的心意，愿意捐赠我自己一个月的薪水8万块钱，来提供给我们土耳其因为地震受灾户的这些需要帮忙的民众们。那也用这样子来作为抛砖引玉的方式，来聊表自己的心意，更邀请各位更多的社会大众一起来尽我们社会的责任，来去帮助到我们这些土耳其需要帮忙的人。土耳其地震发生至今，已造成超过2万人罹难，是一个非常不幸的消息。那同时也让我们看到了这个生命的无常。那不过我们包含我们台湾国家在内呢，那也有很多国家进行救援，那也让我们看到了这个一些人性的这个可贵。那敏勋这边呢，也提供了3万块的这个捐助的这个经费，那希望说可以加速这个土耳其的灾后的一个修复，那在此也希望说可以借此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，希望更多的民众可以一起慷慨解囊，那我们一起来为土耳其加油。张炳君和林敏勋都希望将心比心，尽自己一份心力，抛砖引玉，发挥自己的爱心，帮助土耳其灾民早日站起来，重建家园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